他是被职棒二年级生林恩宇投手，这一可以是他今年球季第204的三振，204次的三振，刷新了中华职棒联盟的纪录，刷新了由他自己。恩宇，记得他希望明年能拜托他能把我们这个三振的战场，能保持这个，能继续保持下去。去年颁奖典礼横扫五项大奖的小西林恩宇，今年不但能够把三振王的讲座留在全台 Cobras， 他更突破了队友林英杰在2004年所创下的单季最多三振纪录。一个很会夺三振的投手，虽然不代表就很容易拿到胜投，不过绝对能引起大家的注意。想要成为三振王，球速快几乎是必备的条件，而变化球也要有一定的水准。快慢球速差异大，往往能让打者识别。除了大家熟悉的单季最多夺三振纪录，现在棒球周报也要带大家一同来回顾其他精彩的三振画面。2005年的年度三振王奖项，中华职棒联盟特别请到了曾经在威廉波特少棒赛投出18K 完全三振的国手陈昭安来颁奖。而你知道中华职棒场上单场最多三振又是几次吗？答案是9局16K， 分别由职棒8年相对的瑞奇以及职棒12年的养父铁所共同保持。职棒元年加入中华职棒后，瑞奇就以时速超过150公里的快速球痛宰中职打者，更曾经四度在三振榜称王。其他的每一位打者，而本土投手的单场最多三振，则是由前三商球员涂鸿青、去年季后赛的林英杰以及今年球季林恩宇所投出的14K 纪录。看完了单场最多的16次三振，我们再来看看一场比赛到底最多出现过几 K。还没完，哎呦，这个球还是一个好球，算出来了吗？一共是33次的三振，其中核心金就包办了17K。今年之前，这也是联盟单队单场最多被三振的纪录。不过就在这个球季，有了新的纪录保持人，只是这个破纪录的队伍又是金队。9月18号面对狮队的比赛中，中信全场吞了19K， 成了新的纪录保持队伍。不过起码这次以10-7击败统一狮赢球啦。这之前，我们先来考考大家，一个半局最多出现几次三振？如果你的答案是3次，那你就答错喽。可别忘了，还有不死三振哦。职棒16年，兄弟与兴农的扭向大战中，就出现过罕见的单局4次三振的画面。第7局，率先上场的张家浩先吃了一张老 K， 接下来的陈中甫却因为一个不死三振上到了2垒的垒包。虽然趁着张建民的40安打打回了一分，不过接下来的许国龙和黄忠义都难逃被三振的命运。就是让打者是缩着手臂的，没有打到球，遭到了三振。哎，真的是第4K。哦，有一点另类的出签哦，第4场老 K 波。除了牛翔大战所出现的这一次单局4次的三振，职棒7年效力山山虎队的洋将威力也一个人投出过单局4K 哦。另外一个特别的三振记录在这儿，你一定要仔细看好来。三振不稀奇，相信大家一定都看过。不过三球三振就比较少见了吧？只花了3个球，对，连续2个打席呢，各用3个球就解决了相对的5-6两方。如果还告诉你这是连续3打者3球3振呢？对了，就是用9球就结束了一个半局了。统一的洋将伯格这一局只花了4分多钟，就轻轻松松走下投手丘完成任务，实在是省时又省力呀。
提到三振，我们当然不能不提到过去新农牛队的羊头勇壮。除了两度拿下年度三振王宝座，而生涯累计的1286次的三振，也是现在中华职棒联盟难以突破的记录。太阳队这边是好看莫雷斯，第一个三振是邱昌荣，第二 K 是谢家贤，另外2003年的连续21局三振，以及连续7打席夺三振的记录，也让他成为中华职棒三振的代表人物之一。高正伟。中华职棒之外，咱们的三级棒球也出现过许多有关三振的记录。离大家最近的，应该就是2003年亚锦赛张志佳对中国队所投出的单场16K 吧。而99年的协会杯，当时还在文化的沈伯昌也曾经将对手富邦公牛从头三振一轮，1到9棒都无一幸免。而现在在日本打拼的小将陈伟英，更曾经在91学年度的青棒联赛中代表高岳出赛，9局完投一共投出了22次的三振，技惊全场。不过你知道当时他打破的是谁的记录吗？那就是88年联赛由南鹰商工时期的郭宏志所保持的7局16次三振的记录哦。